家好，我是洪世宽。今天介绍一个好的东西，叫做姜。这是生姜，台东的生姜。姜有什么好处呢？姜今天要解决一件大家都觉得很麻烦的事，叫做风寒咳嗽。大家都听过一句话说，医生惊底少，医生最怕是咳嗽。为什么呢？因为咳嗽有很多原因。那么我们今天呢，用生姜来处理一个症状，叫做风寒咳嗽。如果你是抽烟所引起的咳嗽，那今天这个方法对你来讲可能没有效。我们今天讲的是经络症之风寒咳嗽。我在讲一个经络症一系列的东西。那么今天来处理一个大家都认为很棘手、不容易解决的一个叫做风寒咳嗽，就是当你气虚，当你因为受到感冒、风寒，吹到冷风，喝到冰凉的凉水，很多种原因，感冒的后遗症等等等等，你造成了在你的这个咽喉的位置那边产生的气虚。我们说气不足的时候会有几种现象，会痒、酸、痛、麻木。痒就是你喉咙会痒，你的喉咙就是你的气管、支气管、气管的位置，这些的黏膜层开始气不足的时候，气不足就会痒、酸、痛、麻木。痒是第一步最轻微的，你痒的时候就会引发你咳嗽。我们的生命中枢里面有一个咳嗽中枢，它会引发当你气不足的时候，喉咙痒的时候，它会自动引发咳嗽。然后呢，咳嗽在干嘛？自救，它是用气在充气之不通，这是一个新的概念。可能你在别的地方没有听过这样子的一个说法。打个比方说，如果有一条水沟，它的水已经不通了，我们可能会怎么样？你可能会提桶水，用水桶提桶水，然后呢拿着就把它冲下去，可能就被你冲通了。所以你用水去冲水不通的地方，那么呢，身体同样有这样子的一个自救的一个机制，它就是引发咳嗽，用咳嗽的气来冲气不通的这个黏膜层，把这个气不通的地方把它冲通了。冲通了之后，你就短暂达到一个气 OK 气足了，气有通了。但是呢，气有通了，你后面五脏六腑再过来的跟连续过来的那个气还是不足，因为你五脏六腑受伤了。也许你已经咳嗽，你是因为感冒，所以呢，你的肺经气不足，所以肺经这个气不足，因为你肺脏的这个源头就是气的这个源头，喉咙这个气的源头是肺经来的气，还有其他的气都有可能。我们讲的是说，如果你感冒了，伤到肺经，好，那么肺经的这个气不足的时候，所以造成了这个痒，然后引发咳嗽，然后你用气又去冲它，暂时冲通了，可是你肺经因为已经受风寒了，气不足，所以继续气不足，它过来的气还是不足啊，因为你肺脏已经受伤了嘛，所以你虽然前面把它冲通了，你后面跟过来的气还是不足啊，所以呢，很快你的那个不痒的情况，又开始痒，又开始咳了，所以呢才会这样反复连续的一直咳，因为你没有好好去把整个气不足的这个源头把它根本解决。那么所以呢，我们今天才会提出吃姜的这个方法。因此呢，我们咳嗽是用气在冲气不通，它是一个自救反应，所以你随便吃镇咳药，它都不是一个根本解决之道，它只是让你暂时不咳而已。因为你也许晚上咳得很累了，咳到你身体这个后边的这个肾脏的气呢，反作用力都会开始出现酸痛了，咳到你旁边的人都被你吵死了，所以呢，你可能偶尔还是要吃一下镇咳药。
但是呢，那个是治标，不是治本啊。我们今天提出一个不错的方法啊，你可以试看看啊。因为姜是食物，不能讲疗效，所以呢，我们只能说你自己试看看，看可不可以改善啊。姜怎么吃？吃生姜是最快的哦。这一片台东的竹姜，你把它洗干净之后呢，也许你不用买那么大，你买小小一片，可能10块钱就搞定了哦。也许哦，就这样子，这一片大概这样就搞定了。那要10块钱嘛，哦，可能也差不多10块钱而已，不用吃到那么多，可能这个不到一半哦。像我就是会切一整包的，也许你吃3块，就你的那个咳嗽就改善了哦。所以呢，吃姜干嘛用的呢？姜它是一个高能的食物，它是一个气的一个震动非常好的食品，叫做姜辣素。姜里面有很多的成分，其中有一个叫做姜辣素。姜辣素它是一个补气通气，因为它是一个气的共振药哦，它是一个气的共振的一个食品。那么姜辣素吃了之后呢，你的气，姜辣素就会让你那边气场就会提升哦，那么呢就达到这个补气通气的效果。因此呢，你的气不通就会改善了。那因为这个姜的这个效果持续的比较久哦，甚至你可以把姜这个吞下去哦。那么当然它的纤维比较粗，如果你觉得不舒服，那你可以吸姜汁就好，把姜的渣渣吐掉，那把这个姜的这个汤汁把它吃进去啊，那么你整个喉咙的气就化开来，因为气的振动、气的共振，就可以把你这个气冲通，达到这个就是把它充气不通，把气冲通，所以呢就可以改善你这个咳嗽的情况。所以我们今天在讲经络症的运用就是用这个共振高能的这个姜的这个简单的食品很容易拿得到的这个姜的食品，你来处理你的风寒咳嗽，因为气不足，这个是一个气的药，姜是一个很好的气的药，所以呢，可以来改善你咳嗽、风寒、咳嗽的那个情况，大家不妨试看看，谢谢。